剑自爆改封片白月光，孙俪时隔20年再演女刑警。2024四部待播，悬疑剧哪部才是天花板？第一部《烈罪图鉴二》，好消息，《烈罪图鉴二》要来了。坏消息，忘了第一季的剧情了。感觉看第一部已经是上个世纪的事情了，《烈罪图鉴二》原班人马重磅回归。一大帮警察出在这等画画。等这个画画的我们可等好久了。作为探案悬疑剧，超38万人打出了7.6的评分，第一部的成绩可谓是相当不错，所以第二部才会备受期待。温柔小画家沈毅一睁眼多上肉了，这个黑化后的封皮感觉简直爱惨了。好吧，预告一放出来就引起了轩然大波，到底是谁2024了还走不出诚心诚意这对 CP。 从一开始的这个分局有他没我，最后你是我的底牌，好好好，这么玩是吧。而且烈罪二据说还是强悬疑，整体比第一部更刺激，案件有些都是根据真实事件改编的，直接狠狠期待住了。第二部《白夜破晓》让无数网友整整期待了7年啊，整整7年，你知道我们这7年怎么过的吗？白夜系列原班人马回归，第一部某班打出8.9的高分，第二季延续主线剧情的设定，关宏峰和关宏宇兄弟二人再续传奇，全新案件惊险刺激，和藏在暗处的犯罪组织对抗，联合多方力量追查213灭门案真相，可以说是精彩升级。第一季潘粤明一人分饰两角，甚至是一个人演四个人，哥哥弟弟，哥哥时候的弟弟，当弟弟的时候演他哥哥，演技那是没话说的。希望第二季可以把所有的坑都填上，这一波必须期待。第三部《乌云之上》由孙俪、罗晋主演，孙俪饰演的三河刑侦队的女警官韩青和她合作多年的默契搭档钟伟离奇失踪后，暗中调查她的行踪，却发现钟伟和案件有着某种特别的关联。韩青能否拨开乌云查明真相呢？孙俪和罗晋一搭卖房，二搭破案，孙俪时隔20年再演女刑警，悬疑氛围感直接拉满了。该说不说，乌云之上的预告片放出来就很带感，跟随韩青的视角看整个案件是如何发展的。第四部《借命而生》，好久没有看到这种预告片一出来就上强度的剧了，满满的都是压迫感。秦昊又回到悬疑赛道了，在迷雾中骑着自行车艰难往前走，追寻线索却怎么都找不到方向，氛围感直接拉满了。故事发生背景在90年代初，杜湘东被分配到看守所，在他看管下却跑了2名嫌疑犯，从此就开始了长达20多年的不懈追捕。单看预告呈现的质感就很不错，而且高启盛竟然也友情出演了，没想到啊，都2024年了还是逃不出高价的包围圈，期待值拉满喽。